要吃饱足。他跑得好快哦。我好大了哦。他想要吃饱足。爬下来。没有尾巴，所以叫。现在我有还不给我。快点喂吗？有了，都有。我没有看到脸拍的有什么意义。拍的屁股没有用，要看到脸才有看。要跑过去了，那边还可以看吗？哈哈。你看那，他拿一棵树去给他。那不是。不是。不是假树啦。明明就是假树，要把人员怎么把它拿起来啊？弹起来。这边还有个家具耶。睡着了。进来，大哥哥哥，你们过来，他有了两只。还有一只在树上。啊，你看，还有一只啊，一个。